梁靖昆发球，比赛开始。 多次扮演过巨人杀手的一个角色，所以呢，龙队呢一定不能够掉以轻心。队内啊是先后击败过大满贯得主张靖昆，是在今年哈，今年年初。 哇，这的一个领先。随着乒超比赛的进行，马龙状态呢也是当时刚刚回到赛场，是输了一场。 三分的一个优势，四个局点在手。3-2，5局苦战是击败了台北的。 另外呢，所以呢，霸州当时是1-3输给了江苏，他出战的4场，哇，好短，连续放短的能力非常强啊。 下，给大家透露一个球台给需要帮助的学校，而且呢，他还发了一个微博，说如果是热爱又缺乏专业乒乓球装备的学校，特别呢是那些乒乓球的这个基础教育。 发球，第3局开始。哇，这个球啊，起！这次稳定心神啊。
哇哦！观众是非常乐于看到这种对攻大战。哇！这可是霸州的主场啊！这个球，我看看梁靖昆怎么处理这个球。哎，不错。哎。高抛发球，对攻漂亮，在刚才的对拉当中有强烈的侧旋啊，梁靖昆顶住了那一板，但是呢最后一板呢却没有顶住，那这样